受考啊，较公平对不对？好歹运嘛，修行好嘛，修行歹，修行看法无同个，好歹运嘛，对不对？事物本来爱公平嘛，所以无论什么人来看，应该照常，唔是讲一直在迄个看嘛。结果咧，修考修行无准成功，硬看，硬看起来，对阿弟也上好，修得晒，换只最较歹个，迄个阿就是公平。我看你就是心虚啦，我看咧，你就是心毒啦，我看咧，你就是无要说公平，我看你就是犯天条啦，不道理啦，对不对？我看你见笑啦，对不对？不清楚呀，啊不，你个公平，就考了就考啊，你买这个金球是哪对不对？我讲说，我蛋糕啊，哦，两蛋糕买了金球一口啊，不是啊。我要竞争啊！我要争啊！我要争就靠啊！容易派啊！阿你二万票，所以咧，情绪上太侪太侪不合理，情绪上咧太侪太侪咧违反常理，情绪上咧太侪太侪违反人类道德啦，对不对？所以，咱就阿边个勇敢，就阿边个坚强。就阿边个爱加油，把手机一看，看这个人后背比比有外久。天理昭彰，咱要做对，咱就该受偌济处罚，